嘉义县种查东稻仔的面积大约是18000公顷，面积是占咱全国第3。嘉义县政府即马配合农改场、工研院和民团大学，因有做伙发表一个用智慧科技来种水稻仔的管理系统，那会当远端来控制这引产的水量，阁会当伫手机仔内底的管理系统来透过手机仔软体来用智慧科技协助种产。 这是影像，这上面要摄影。用手机来控制水井的开关，产内底还有设备会当来了解水放偌济，嘛会当透过镜头来了解实际状况。这套智能水稻的管理系统，希望来减少农民存产水的功夫甲时间。很多块它就会很破碎、很零散，可是加起来的面积很大，它有规模经济。但是它因为离得很远，所以它有很多事情，它就必须跑来跑去，就是它的工很多，然后距离很远，会很浪费时间。可能水还袂有，你就是爱搁走第2抓、第3抓，走甲伊水走有啊，较来关掉安尼。系啊，伫咧这个乌多摆的成本顶悬，就会当省诚侪钱。农改场表示，有一寡农友因为惊水的因无够，所以有时阵会放上侪水，若无采水了电，阁会伤到水稻的根。透过横刀的控制，会当准确控制成本，对稻仔来讲嘛较有好处。我分做20块横，你知无？啊，我若每一区域安尼乌多摆徛出，安细细去开水，开，啊，就过关过3回啊，迄个油料做时间，最主要是讲省水啦，伊就甲你控制到，咱唔免加浪费足侪物件。其实咱切仔来讲，毋是一直甲保持有水，伊成长较好。其实爱互伊有打有淡，对咱切仔的根的成长较好。啊，咱切仔根发了有水，较有法度吸收肥料、吸收营养分。嘉义县农业处表示。2.5公顷的田使用智能设备了后，一档大约会当省买18000吨的水。透过镜头，人伫厝内就通控制，农民减少来回的工480块左右。希望透过智能设备的推广，改善做田工作环境，提升少年人参与农业的意愿。记者林慧婷，嘉义报道。